就我知道这个口吐啊会被占到爆。当天看完，我的助理就跟我说：“委员，你不要剖，因为会引战。”那但是我想几天之后还是剖出来，就是觉得说国民党里面要有人跟这个社会去对话，不管是不是在从事政治工作，或对这件事情是不是议题是不是有关心，但是对于过去所发生的事情，我们应该勇敢的跟他对话。现在好像是矛头指向我，因为有国民党这个标签，但是我觉得。无论如何能够有讨论这是一个好事。那写下这篇文章的内容其实是去鼓励，第一个是鼓励华文创作，因为在这个土地上面有自由开放的这个空气，然后因为过去的人的牺牲，然后让我们可以有现在的这样的一个养分。那这样在一个台湾比较民主自由的这块土地上面，我们才有办法这样的去创作。所以当下我是感觉到说，我们很幸运是活在今天，哦，然后去分享这样子的一个感受，然后也希望大家珍惜我们今天所拥有的这样的一个民主自由的一个社会。虽然他是在写一个在国民党历史的这个环境里面所发生的一个不幸的事件，那但是我认为不分党派，不分蓝绿，其实都应该去看这部电影。然后我也就是觉得说，在这件事情的和解上，恐怕不是蓝的跟绿的要去说，而是说我们历史到底有没有还原的，我们是不是给受害家属有一个公平公正回应跟道歉。那这个部分我想不是我们说了算而是社会需要经过一个很长时间的对话。其实我很庆幸我们是活在台湾这块土地上面，如果想象我们现在是可能是在中国大陆，然后或者是在这一个高度压迫的政权底下，我们一举一动都被政府监控的时候，其实这种骗子可能在别的国家会是禁骗。我看到这个影片的时候，其实就是觉得说它这个是一个历史上发生的一件事，那因为前面有这些人的不幸还有牺牲，他没有让我们忘记过去发生的这些事情。我自己看完的时候是感受很强烈，这个事情真的还是有一点枯手啦，因为我当下发了那篇文之后就发现，哇，我的脸书非常非常热闹，而且下面的留言非常的惨烈这样子。那我真的觉得，哎，怎么影片的观后感竟然引起这么大的一个回响。那但是我们几个同事跟他们私人朋友对话里面比较激动，然后忘记切换账号的部分不小心没有切到这样子，所以这个部分还是要提醒各位公众人物，记得你就叫你的小编要好好的练习切换账号。那个事情真的是有点误会啦。那一天我们立法院是在杯葛张天钦副主委的工厂事件，我们都知道他在做促转会的副主委的时候有争议的那个录音档流出嘛，那因为这个录音档流出之后才被迫请辞下台这样子。那所以我们大家认为说，当时的促转会原本是要来促进转型正义，结果自己变成了东厂，那社会上也引起蛮大的一个质疑。那尤其是当时揭发这个录音档的是他们促转会内部的同仁，所以这个事情其实是跟背个促进转型正义是不一样的两件事。那第二件事情是我看到有些网友也说我有去推杨翠代理主委的桌子然后去包围他，那其实这也是并没有的事。那篇报道后来那个记者也有还原，我那时候是司法法制委员会，所以当天是假动，所有人都要到场，然后我到场的时候椅子桌子早就已经乱成一堆了，然后一堆人就围在那边。后来记者他也有新的一个说明，有还我清白。所以在网络世界里面，其实有时候很容易被断章取义这样子，那所以也在这边特别做一个说明这样子。